就孤独是无价的，所以从你的角度去欣赏一件孤独，它只是跟这些东西有缘。就是说到历史上，它假如说这件孤独存在了上千年，被一个人特别喜欢的收藏了，那说明他这个设计者，包括还有他当时设计理念概念，包括他历史上被一个一个从一个一个手里接替过来留到你这儿的这样一个历史啊，其实被你认可了，或者是说甚至是里边有些人就是本身跟你有缘的，或者这个设计者本身就是跟你很有缘分的，或者是里边某一个收藏家，他毕竟是一个一个传下来的嘛。哎，其实真的没有古董，就是历史，就是一些情感，或者是承载了一些文化情感，或者那一刻是个重大的历史事件，或者是什么出现的一些包括是它毕竟是艺术品，古董可能叫艺术品，可能是一个很有价值很有纪念意义的一个物品，它可能它不是件艺术品，可能它很粗糙，但是这个东西太有纪念价值了，也叫古董。但是收藏家，我觉得作为一个收藏家，你去收藏你会永无止境的收藏下去的，因为你本身就吸引这些东西。你在一个地方古董店你去三次或者待一个，你最少要待三天以上，然后呢那些古董会出现，知道吧，你会吸引这些东西出来到你身边，你也不自觉的会走向它。你本身就会，如果你去喜欢这些古董，你天赋里边有这些东西，但是光收藏是没有意义的，知道吧。古董到一个人的，就是说他的一个真正的，不管是什么家，我说到走到最后，包括一个收藏家，他都要上升到一个使命感，你是为了什么在收藏。就像一个流落到，比如说很多国外的华侨收藏中国的历史上的，流落到一些国外的国家，他会让他物归中国，他是一种收藏家，到最后其实到大家都上升到一种使命感跟责任感。就是毕竟这些历史承载着太多的人的悲欢离合喜怒哀乐，或者一些艺术，或者是我觉得你特别喜欢这些，就是太喜欢了，这个会给你带来空境的，就是你会练这些物。因为这个是要放下自我才能够突破的东西，就是要放下你自己才能突破对古董的喜爱，对这一件物品的真爱啊。他就想珍爱一份情感，一份美好的感觉，一份美好的情谊，一份美好这个世界最美好的东西的一份感情。每一件古董在你心目中的位置都像这个世界最美丽的东西，它是一种美丽，你珍爱的是一种完美，你觉得每件古董都是完美的，你挑回来的都是完美，你喜欢的是完美而不是这个物体本身。永远有一个，因为这个物品在你眼里是个孤独，说是完美的，不可以，我总能挑出它的缺陷。如果我不喜欢的话，我喜欢它就是完美的，我不喜欢它可能什么都不是，说句老实话。所以一个真喜欢孤独的人，当你收藏，你会觉得每一件东西都是完品，每一件东西如果等上三年四年你收回去，你可能卖吗？你不可能，你不舍不得，真的那是一份情感，知道吧，你卖不掉的。你不会，就是你如果他从你手里再流失，甚至流到一个不知道不喜欢的人手里，如果是这个人也很喜欢同样珍惜，你哪怕送他的如果临时你都舍得，但是如果流到一些不懂古董的人，你把他随便就能吸毒或者是玩缺钱就卖掉的，你简直痛，你很痛心的，因为那是把你的心卖了，把你的心意，把你的那种对完美的那种认知，对完美的定义，把你很多的情感卖掉了，它不是一份物品了已经。所以你看佛法里边是佛说这个世界没有完美的东西，或者是你要打破这些，当然说古董那是人类的定义了，有的东西确实有历史的承载的东西，那叫古董，但是如果突破这个的话，你会走入困境，突破自我，然后呢当你把你自己的情感对完美的理解，就是说一个真正的大家到最后，不管是任何是艺术家也罢，或者是他一定是上升到一个利益全人类的角度。当你说我的古董，当我收藏了我这么多，我是举个例子，这一桌子都是我收藏的古董，那我喜欢，这是我的对完美的这个人类完美的认知，但这些东西来自于很多人，就是说你收藏的完美来自于很多人，因为是两百年，假如这件物品有两百年，那是两百年的创造者不断的传承下来，才导致了今天成为古董。那很多东西里边赋予了太多人的东西，不是你的，
触角孤独的是，有的时候我真是这样，比如说我看见一份首饰啊，有100多年了，很精美的女性的首饰，是，那我就看它的时候，你就在想啊，那是多美美妙的一个女孩曾经戴着它。是的，就是你会想，但是也许是很丑、很不美丽的一个女孩戴着，很邪恶的一个。不，也许她就是很邪恶的一个女人戴着，而且这个女人无恶不作，她就不是一个美丽的女孩戴着的。但是为什么你从来不敢这样想呢？因为你怕破坏那份完美，知道吧？是的，这个首饰曾经戴在一个妓女的手上，而这个妓女非常邪恶，而且还是一个。就是做妓女院的或者是什么，而且残害那些他买来的女孩子，而这个首饰就在他的手腕上闪光，但是他死了流落到你那儿，为什么不敢这样想？那你会觉得这个手链不是沾满着血腥吗？你敢想吗？你敢想他没经历？不是敢想，可能是就你从来不会弄。你从来不会，因为你每一件历史每一件东西在你那儿，你都把它定义成完美的。但是他也是邪恶的，你也知道这个世界没有绝对完美的东西。如果他经历过每个手，没有一个人的手是完美的，没有一个人的心灵是，他是恶跟善是同时存在的，他也干过坏事，拿这件东西，很有可能你收藏的美，我这样就啊，不太对不起，我只是我看到的历史，但这个历史，不管是中国历史还是世界历史。那里边都有血腥的东西，都有残忍的东西，没有一件东西里边，一件东西经历过1000年坐在这儿，你说他看到的完全是美好吗？就算这个杯子放在我们这个房间，他看到了这个房间的沉住坏空，看见了他的毁灭，看到了他的塌陷，看到了他脏乱差，看到了他今天又收拾起来等等的样，他经历的东西太多了，他的信息量很大，没有一件东西是我们想象的那么完美。他经历了悲欢离合，如果是人戴过的任何一个首饰，他一定经历过悲欢离合，他还不知道是怎么从那个脖子上被扯下来的。如果是一个战士佩戴的一个头盔或者一个项链，你知道他也许是被别人割了脖子扯下来的，是从尸体上拿下来的，都有可能流落到这，都有可能啊。我只是啊，就是完成的过程中可能有他的悲欢离合或阴暗或光明等等，是是是，但是作为我们收藏爱好者来，我们从来不去想，想这些，或者我们不敢去想那些更多，因为可能我们是本身就是怀着一颗很善良的、很圣洁的、很完美的心去收藏。对，就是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是想它的美，是想它是如何的一段一段美丽的故事传承下来。是的，没有想过说我明白啊。对，所以说你刚说这个，我倒觉得可能反面上是有这么，但是如果想保存它的那种美，我不去这样想，我不去设想它的可能的那种悲哀。不用设想，这不用设想，这需要设想吗？是你活在一种梦想里。我收藏了一件那个肯尼迪家族的一个这么大的那个家族留下来的那个，我可能没有想过，哎呦，这个家族可能这个很倒霉，对，是的，你的想法会帮助你，是，这是应该这样想。这收藏对我来说是全是快乐，我没有任何时候是那个，即使我可能买完这件东西，我突然发现，哎呦，这明天的孩子的面包从哪里来啊？是，做任何的东西都需要付出的，这个是正常的。你喜欢一件东西，那你就另一块就会确实这个很正常。你把时间、精力、金钱全部用在了这些古董上，但有些产品，我是从我希望你能想得它很美好，但是从某一个角度，偶然有一些产品让它在地球上转，不要放在家里，让它在飞。作为老师的角度呢？理解，毕竟这个事情，都有正反两面。是的，是的，所以我觉得，作为收藏者，他宁愿就是只想好的一面，因为他怕去想那个坏的一面会影响他的心情。他不是，如果是你永远这么快乐，永远这么喜悦的话，你就没有问题。
但是问题是你也着想，当你家人需要金钱的时候，需要有困难的时候，或家人有病或者急需要别人帮助的，你心情会低落，心情低落的时候你就会负面的想了，但是你不会想到你那些骨头上，你只是在这个世界觉得负面了，哎，或者你也知道啊，这个世界的人有善的，或者你被欺骗了，或者是什么的时候，你就对这个世界有一些抱怨或者愤恨的时候，那有些东西就可能会负面的就出来了。其实是东西都是相应的。当我坐在这儿，我全然的向着佛的时候，那这个世界蛮清净的，这个世界根本就没有三界六道。但有一天我着相了，我不像佛了，比如说我坐在这儿起心动念里边，我有了抱怨了，我可能我觉得哎呀，我付出这么多没有人感恩，或者是我付出这么多，或者是值不值得，我去值不值得，或者是我在怀疑或者抱怨的时候，那这个世界马上眼前就变了。那你外境啊，内外境是一起的，那有些东西就可以损伤你了。你毕竟在收藏一种历史，它属于在中国属于风水上的东西，你在收藏风水古董里边带着风水的，它历史太长了，都涵盖了太多的信息。因为这些我不喜欢说这些，我觉得你完美的去看待你的古董，是真的是像用一个佛的眼睛看待一件物品，它永远是清净无为的。哎，这是一种佛眼，就佛眼看世界，这个世界永远是完美的。甚至他经过几千年，他哪怕是战场上劫回来，但是呢，他有古董永远是件艺术品，他永远是刚开始设计的那个人崭新的在你面前，没有那些信息的，这些信息，他这些信息的出现来自于你的内心的感应，有些东西，你那副感应，比如说举个例子啊，你收藏了一个杯子，这个杯子来自于你上一世上上世的母亲，或者是上上世的一个亲人。哎，都有可能啊，他因为几百年了嘛啊，上一世可能一世，三五百年的话可能两三世了，哎，那个信息很强烈的，对你的影响蛮大的，因为它属于一种血缘或者是近亲亲缘的一些东西。如果一件两件没事，上千件上万件开始就有问题了，就会您说的意思是，就会影响到你的很多东西了，事业。家庭、健康，很多东西就开始影响你了。除非你的心一直保持的这么单纯，一直这么开心，这么喜悦，一直抱对这个世界永远抱着一些单纯的完美的看法。我觉得现在已经保持了三十年了。哦，那继续吧。刘慧在中国就是收藏东西也是这样，那个并没有想着这个东西。我会把它卖掉，或者是我准备把它变成一个保值的手段。但是你那样会永无止境的，因为你本身你越来越会喜欢这些东西。哎，是，嗯，拍卖对你世界推广的是。我的意思是，你如果是说有时候紧张的话，我建议你，比如这两千件里边，选出一部分，就是信息太强的，有时候有些负面信息太多，把它拍卖掉。清理你的就是也要清场的，哎，你不是什么都往家里拿的，不是这样的啊。比如说你很紧张了，因为你太善良了，我说因为我只是怕他们你时间久了你就受不了了，哎，所以你比如说你有几千件，然后呢你紧张了，家里有困难了，你要拍卖了，你可以帮你比如说我这一百件，或者我选了一些就是有些信息你觉得可能不太好的，或者是把它解清理出去，就让它流动出去。你说的很对，那个刘先生就是他去我那看，你不是随便买的，不要随便买的。他说哎呀，他说你还收藏这么多那个刀剑，这东西不能收藏的，清理。这倒也是，刀剑也不一定，有的也是好的，但不在看上边的残留的信息了。因为我有些那个刀剑确实是两百年前那种早期的英国人或意大利人或荷兰人用过的那些完美啊，按哪个细节都注意到了。就像你这个手链啊，因为它是有些东西里边携带的太多东西啊，我就建议你戴这个手链，你可以戴选择其他的链子戴。就是它不是好不好的问题，它属于古董，古董就是有的是，比如说你带一个手链来中国，看你干什么的，其实这个信息是可以利用的，比如说你来交朋友，你来接缘，比如说来中国第一次来，
那么你带的雪泽的身上佩戴的这个古董呢，一定它是真的是能散发出爱的，或者是散发出一些光明的，就光明的东西，让别人干的看了喜欢的，或者是而不是它具有它是谁的维多利亚，或者是因为这个手链上就是太重的的，有一些成就的这种贵族的，就是一种可能是一个不好的贵妇人，不是，它不是不好的，是一种腐朽的，有一些里边有腐朽的，就是里边那个金的气啊，有一些就是说拜金，就是或者是里边带着一些，就是第一关过去，这个手链上就携带了有一些东西，就是我要钱，就是我要钱，哎，就是我就是钱，钱是地位的，是。就是这个信息这个里边就是说是一个钱的问题，就是说这个钱就是这个里边带着的信息是钱，这个钱就是说是一个那就是他带了他的钱，就是这个手链的就是或者我不知道几个人带过了，因为他不一定是你就前边的人，对很多人就是他有钱，但是他的钱来历不正哦，他的钱来历不正，而且他的钱很腐朽，就是他们已经在钱里边堕落了。OK。哎，就是带着钱，就是刹那之间过来的信息，就是又一在钱里边堕落的信息。而且，但是就是因为钱已经把情感跟爱消失了，就是这里边能带，哎，就是但是有的可以清洗一下，清洗一下。我是举个例子啊，因为这些就是他有些信息就是太强烈，就是刹那之间越是年久的。越携带的信息多，那他就是他像这种就是按照老师的说法是，就是，任何正直善良人都不应该带这种链。哦不，有些人你去做生意的时候可以带啊。啊。哎，就是他给你带来就是我做生意我就是谈价格的嘛，哎，比如说你去做交易。哦你就可以带这一类钱，你说我们就是抬钱的嘛，抬钱的不怕。那我们现在先把它摘掉，咱今天用不是做生意。这个，但是你这个东西很小，影响不大的啊，因为一看就不是你的，一看就是，一看就不是你身上散发的，因为你最大的心还是一个心性上的东西，因为你心性上散发的东西可以覆盖它。你的善良，或者是你的对你的正直，哎，或者是跟人交流起来的真诚。能够把他的这些东西盖掉，哎，所以我才跟你聊这些事嘛。如果你散发出来也是这个，那我就谈钱了的。说你家那几股都多钱，就大家聊钱了，就不太聊这个了啊。啊，但是紧张是紧张，但是呢，你有解决的办法吗？比如说有些清理，有些拍卖，有些流让它流通，有些股都是要流的，哎，不要死死的锁在家，否则的话会对你造成很大的压力。不只是经济，经济上是一方面，怕时间久了是家庭啊、婚姻还有孩子健康是都会影响的，因为心态啊什么都会影响的，好在你想的简单，对我就是一个，就是这方面是一个很简单，就像一个小孩子，反正我拿这个宝剑也是玩，拿这个什么就是那种单纯，哎，就是。哎，很单纯的，就是拿这个宝剑，不管它累不累，我反正在玩。但是你如果是看懂一些的，就是有些东西在里边的，就可一不小心就玩坏了。收藏东西的人很多，但真的喜欢古董的也不多。真的喜欢收藏，说喜欢上这个物品而收藏的，其实也不是很多。很多人是为了升值而收藏，就说收藏艺术品，很多人为了说我这幅画将来能卖多少钱或者什么，他根本不懂画，也不会喜欢那幅画，他只是买了就觉得这是个名家，哎，他画的我收藏了，我管他好不好。现在很多这样。对他，这是他不喜欢的，你是喜欢，喜欢就会被困住，只要喜欢就困住。那就跟爱情似的，喜欢上一个女人被困住了，对，一样的。我们被情控嘛，物控嘛，喜欢孩子被孩子控，喜欢都是控嘛，情嘛。Thank you.